说真的，并不是每个人都爱占便宜，但是明白就是有便宜又让你值回票价，你还是花大钱，这不是肉头那是什么？尤其现在台湾省钱是必修生活功课，我们自由发挥，周一爱玩客今天有省出一朵花哦，就是玩这档事，有肉体的全身舒畅，有心灵的心旷神怡，有嘴巴的大快朵颐，有小酌后的神采飞扬，做好省钱功课，身心灵的彻底解放，两万有找巴厘岛，会玩的就过来。大家好，我们是自由发挥，我是李博文，我是阿达 ，Play check this out， 啊哈 ，Yeah，Come on。自由发挥，来到巴厘岛，老大要我们到这里度假，他要我们找出很多新的玩法，要告诉大家该如何省钱吃得好，所以我们来到巴厘岛，没带什么钱，扎